有消化不良、厌食的毛病，作为家长总是很着急，找一种容易让孩子接受、不打针、少吃药的方法，是每一个做家长的心愿。运用推拿、按摩的手法刺激穴位进行治疗，能够促进机体自然抗病的能力，使症状得以缓解或消除，没有服药的不便及针刺之苦。现在我们就来听听专家们的讲解吧。它的临床表现呢，一开始呢就是小儿的厌食、食欲不振，或者是腹泻、便溏。这个天长日久以后呢，就可以影响他的那个身体健康，比如说脾胃的损伤、发育的迟缓，并且呢临床上出现一些烦躁、哭闹、嗜睡等一些消化不良症状。下面呢我就谈一下消化不良在临床上常用的治疗手法。常用手法是补脾经，脾经是拇指的桡侧面，从指尖往手方向推，这是向心性推100次。第二个就是板门穴，板门穴就在鱼际的最高处，按揉板门穴，按揉100次。第三个是四横纹，四横纹是4个手指的掌指关节，第一掌指关节。四横纹可以掐，用掐，每个穴位3到5次，掐3到5下就可以了。这是手上的常用穴位。再一个就是摩腹，在腹部摩3到5分钟。最后是捏肌，后背给捏肌，捏6次。在那个消化不良当中呢，如果见到那些身上发热或者是烦躁、易怒的孩子呢，可以给他加上导小天心，导小天心100次，或者是清天河水100次。如果消化不良见有大便干燥的，就属于那种便秘的，可以给加上揉天枢，揉天枢200次。天枢穴是脐旁2指，按揉2下就可以。完拿肚角3到5次就可以。肚角是脐盘2指，这样给它两侧拿起来。双侧的这样给它拿起来。如果大便秘结比较厉害的，可以拿大肚角整个把它腹部这样抓在手里头，拿2到3次就可以。这是拿肚角。下面就让我们复习一下今天所学的穴位的位置吧。在推拿期间，做好饮食调护，给孩子食用无刺激性的半流液体食物，如稀粥、面条汤、鸡蛋羹等等，为孩子早日康复提供有利的条件。